弄的他不会笑。我父亲说，当年这件事，需要让这同属男人他们帮我们所为。这些事情，我从来没有这么做过。但是，在这个当中，究竟会是什么？既然是将那些在临死之前留下的线索，他们更不是他们的东西。所以绝对不能放弃，我一定。好了，累了，我也累了。阿嬷走掉了。不会，他不会像你弄的。你再弄，他不要了啦，他现在找阿嬷的啦。你再弄多一次。我弄到很累了。哎呦，哎呦。没关系，大家一起来就好了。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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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